亲爱的同工弟兄姊妹平安。首先，我要代表我们基希会神学院所有的师生校友，向我们所敬爱的云琴来表达祝贺之意。今天我在这里要说的是感恩的话。真的，我们能够服侍神，实在是神给我们的恩典。每一次当我来唱到《夜是风夜甘甜》这首诗歌的时候，我内心上就有可以说从心里面涌出来的向上帝的一种感恩，能够在主的工场上蒙拣选服侍，实在是神的恩典。我也特别要说感谢的话，明琴是我们学校的校友，刚才他说了，他是周游内神学院，在我们学校受了训练以后，也到别的神学院，最后是到正道神学院才毕业。我相信他一定有很多的收获啊。不过我非常感谢他的一种心智，以及他的一种的服侍的路向。在台湾呢，我看这30年当中里面呢，有一种的企业的路向引到教会的这种文化当中，大家都希望有名，大家都希望建立大的教会，向韩国学。不过我看到还有一股的一种的我称他们是另外一股的清流。他们不以这些来作为他们的目标，他们乃是要顺着神的心意。神的心意呢，是要万人得救，不叫一人成为。神的心意是要受他自己的引导，在各处的地方里面来服侍他。我非常感谢刚才我听到你所提到的五不五要10全10美，这其实已经说出来了。你在这样的一个所谓的一个这个时代的这种潮流当中里面，你能够逆流而上。我常常鼓励我的学生说，如果你要带领你教会像台北的SOGO百货，但是 OK， 如果这样带领很好。不过我发现到呢，
在台湾各地呢都有很多的便利商店，到处有 7-Eleven， 对不对？有24小时都可以去。你搜狗的话呢，大概只有10个钟头里面，过了以后你就不能过来，太大了，可以买到精品，可是你一生当中能买精品的不多，大概你要的都是日常生活里面所要的。感谢神，你选择这个道路，跟时下的一些人传道人的心智不太一样。我相信这种心智一定是出于主的美意。我从台湾浸信会神学院的院长的这个角度身份来看，我真是羡慕你，也真是敬佩你。我相信神一定要在你和你所建立的教会里来显出他的荣耀。上个礼拜我们在台北有一位你的学姐也安立为李牧师，我特别的勉励她。我想今天我沿用的不过是缩短版来告诉你怎么样做一个好的牧师。好的牧师就是要向耶稣学，因为耶稣他说我是好牧人。在耶稣来讲到那个好牧人的整个的话语当中，我看出来一个好牧人有4个特征。假如你去看约翰福音第10章，我相信在那里最关心的是那个瞎眼的人，人家在问，他是不是在安息日里面医治你？因为这些人关心的不是这个人的眼睛可不可以看见，关心的就是只有他是不是守住这个安息日不可以治病。他说，假如他真的从神那里医治，他绝对不会破坏神的法律。我看这些人比较关心的是一些神学议题的讨论，但是对这个人来讲，那都不关我。我最要紧的是我能看见。所以一个好牧师呢，他一定要排除一切的工作，最重要的工作就是要关心人生命的问题。上个月我请卫理神学院的一个老师到我们神学院去讲道，在这个讲道当中，他讲一个很特殊的经验，我非常的可以记住他的讲道。他喜欢猫，结果不小心他的猫不见了，他好伤心好难过，因为我没有养猫，我不知道。但是呢，他说好难过，所以他就去找那个猫。有人告诉他说，3天72小时不回来的猫大概不会回来。所以第1天找不到，第2天找不到，到第3天他仍然不忘记。那一天还下着雨，结果呢，他到晚上的时候，他才想到他可能去的地方，因为他平常跟这个猫有非常好的这种交流他们的交流方式我不知道，不过至少他常常唱歌给猫听，所以他就跑到那么多人往来当中里面，他就唱猫戏，他经常唱给那个猫听的那首歌，我都觉得不好意思，我唱一首歌，那么多人在听我唱歌，他就当然要唱给那个猫听，结果那个猫就跑出来了，就出现了。他出现的时候，那个猫有点害怕，会不会主人处罚我？所以他看见他那样子的时候呢，在唱得更起劲。结果那个猫知道这个主人没有生气，还唱歌给他听，所以就乖乖的回到主人旁边，就带回家去了。这几天来他睡不着觉，吃不下饭，心总放下来了，因为他的猫回家了。我觉得，当我们在做好多事物的时候，我们24小时时间有限，一定要把那个最重要的事情放在生命的上面。生命是无价，人关心生命，你做牧者的人一定是要特别注意到这个问题。第2个，耶稣说他好牧人喂养舍命。我想我们做一个在台湾服侍的人，还不至于舍命不会说因为传福音把命丢了。这个环境里面呢，大致还保护我们。不过我想在这个地方是告诉我们一种态度，就是要付上的代价，付上代价。你的特质刚才林院长已经说了很多，也是我的观察。在我们台湾浸信会神学院的时候，我也是发现你有这些特质，你是一个很会祷告的人。我觉得今天我们台湾的教会最需要的是让神自己工作。我们太会工作，但是神却不会工作。我们真真实实需要让神的工作。台湾的一个复兴需要有更多的祷告的开始，也让我们可以看出来，这不是我做的，是神自己所做的。
在我们基金会里面有2间这个比较成长的教会都在东部，一个叫美伦，一个叫国外，一个是我神学院主办同学，一个是我的我的学生。我发现这2间教会的成长都有一个共同因素，那就是他们非常爱祷告，他们为祷告的事情上面付出了很多的代价。我想在这里你的特质也正是你的专长，你的特长，你可以更多的发挥。真的是爱是从神那里来，人间的爱是非常有限、非常孤单的。可是当我们在祷告的时候，神就会把那个爱放在我们的里头。第3个，耶稣说到了牧者跟羊的关系是要个别的关系。我们有好多我在神学院常常告诉我的学生说，你所习得的这一切归纳式的这种的基本的原则，只能够做参考。等到你毕业的时候，你面对的是一个个人的非常在神面前非常宝贵的，在神的眼光来讲，他是神的心肝宝贝。你要用那样的方式去待他，每一个人都是非常独特的。你不要把人看作像一般的产品这样来看待，要非常独特的看待。所以花上时间去耕耘，去认识他，他认识你，非常重要。我上个礼拜6的时候去参加世纪会神学院的这个毕业典礼，也是其中的教务长是我的同学进士毕业，是我特别的去参加。完了以后，我就经过桃园，我就去看我的儿子。其实我不是要看我儿子，我就看我的孙子。因为儿子在这个时候已经不重要，孙子比较重要。我有一个孙女，有一个孙子啊。可是呢，他们住桃园，我住台北，我根本就没有办法去看，要经常在一起。你知道，牧者最忙的都是礼拜6、礼拜天，对不对？像今天早晨我在台北讲完道，赶紧跑来再参加。经常做院长的人都是要这样的，林院长也是一样。刚刚从北京回来，马上杀戮完就跑来你这个地方。我们是真的是没有什么时间。周间的时候他在忙上班，我也在神学院工作，唯一可以的都是礼拜天下午的时候。可是也不一定有这个机会啊，所以我们不能够常常见面。我的孙子1岁多了，他生下来我去看他，偶尔去看他，所以我们的关系还是很陌生的。当我进去的时候，我想要他说阿公抱一抱，他不仅不让你抱，哭起来了，因为一个陌生人进来了，他往他的爸爸那边靠，对不对？那抱他的时候，他好开心。我说我是你阿公哎，阿公算什么？我爱我的爸爸，因为爸爸才是每天照顾我。你看到没有？这种关系上面的建立是要花上很多的时间，而且每一个人都非常的独特。做牧师的人，刚才你提到的，就是要对每一个人都是花上时间去对待他，而且每一个人都不一样，不能够用一样的原则去对每一个人，每一个人都非常不同。而最后，我要特别提到的就是工作一定也有它的法则。昨天我在嘉义东石，昨天早上我一早去参加我一个校友的婚礼，你们大概认识的乡村的这个福音队叫陈文义牧师，他在东石，东石是靠海的地方，靠海的地方在那里传福音不容易。一下来高铁，然后他们送我到那个村，我看那个庙到处都是庙因为他们是沿海，沿海是偷海他们没有平安，他们有很多宗教信仰，所以在那里有很坚固的营垒，要传福音非常不容易。感谢主，他也在那里建立了一个很漂亮的礼拜堂，有200、300平，有一个篮球场，有200平建立了一个会堂。我不是说会堂的问题，我是要说，这是神的工作。耶稣说过，福音就像一粒麦，一个芥菜种一样，很小。刚才你做的比喻太好了，很小，可是到了时间里面，它就要长大起来，像一个树木。但是我要再说的，这个就是福音的特质，要把这么宝贵的福音来把它传开出去。耶稣说：“我还有羊，不是在圈里的，我要去把它领进到这个羊圈的堂口里面。”牧者的工作在开拓当中里面，一定是要这样做。
我自己也做过开拓的牧师，我今天早上去讲到，就是我开拓的第一间的教会。我做教务长的期间，用周末的时间，9年当中开拓了3间的教会。那么我知道，所有的时间非常有限，怎么样在一个把时间跟精力放在一个刀口上，回归到主的大使命里面去，树的十字架的道理，把人领到上帝面前。不过不要忘记，我们是牧者，要成全别人，所以有同的同向，有大诫命跟大使命。我们真的是需要遵守主所吩咐的方式去进行，神一定会工作。到的时候，还要长成一棵树来。我受到主席托付，我只有5分钟，我看起来再讲下去不得了所以我只能够讲5分钟。总括一句话，祝福你，神一定要透过你和你的先生以及弟兄姊妹，同心在这个地方建立神喜悦的教会，神心腹的一个教会。在开始当中可能困难，但是到的时候一定要有更美的一整个成长，大家不要出声。刚才院长已经授给一个匾额，我再授给你一个，不过不是从正道来的，是从进城来的。接下来我们要请董牧师、董伦行牧师他是前陆家传道会的总干事邓林勤牧师呢曾经有5年的时间在那边然后也蒙受董牧师的照顾那我们请董牧师来勉励。林婷，今天很高兴来参加你的按牧礼。我们在这里刚开始的教会开头教，就让我想起26年前，我是澳洲墨尔本帮忙台北教会建立同样大小的教会，我知道那个辛苦，也知道那个挑战非常大。林婷在陆家传道会5年。我那时候的办公室在台中，他在台北，但是民警他的工作还有他的属灵的气质，很明显的就是荣教士所结的果子，就是默默的、扎实的然后他的报告我很喜欢读，因为有些同工的报告我读了很不喜欢读。但是他的报告很实在，所以他是我很信任的一个同工。虽然他生病了，但是他还是克服各种困难。我发觉林姐她的个性是很强，是好的方面。那个董事你没有问题感谢主。大家知道林姐她要按牧。我刚刚也是从教会讲完2门道，开车下来，一定来参加林请在就是在主的服事方面，我觉得他有一个爱主的心。我觉得爱主是最根本的我们来服事神是因为出于爱主的动机，没有其他动机。爱人也是那个林请的特征。刚刚听到蔡院长分享，那我就想说，蔡院长没想到有一天跟你在同一个地方服事我就想到40几年前我们就认识，对，结果还是能够见面表示我们没有偏行己路。我发觉在神的国度里面，就是继续走在主要你走的道路，我们还是会碰面，所以是很感恩所以我觉得说，我们服事主人，我就用2点第一点就是
其实我有9年的时间在国内，就是以前的内地会。